那边啊，百度因为开盒事件有嘴说不清呢。这边啊，韵达也因为辅助诈骗犯被点名批评了。韵达一路走来啊，也是有点丢掉了曾经农村人出身、接地气儿的泥土味儿了。就说这个韵达被立案调查呀，因为他们的加盟企业存在管理漏洞，让一些诈骗宣传的东西被放进了快递盒子。收件人呢，以为真是有什么活动，结果啊，钱大把大把的被骗走了。这何止是漏洞啊，这简直就是天坑啊！于是啊，国家邮政局3月19日给韵达的上海分部立案调查了。这个案子啊，目前披露出来的信息比较少，但按照这个描述啊，重大财产损失那就是1000万朝上了。而且啊，不是一个快递网点被调查，是涉及国内外货运业务的上海分部，事情很严重了呀。这是快递行业的通病，法律规定和实际执行是2层皮。只有邮寄特殊物品的时候，快递网点才会明确要求寄件人实名。另一边，快递员呢也是业务密集，来不及检查寄出去的东西，有货就发，有钱就赚，出了事儿大不了辞职摆烂。所以啊，这种夹带私货的行为不是韵达一家的问题，但现在是1000万级别的损失啊，是整个快递行业发展太快，有些来不及纠错的事儿了，必须要赶紧增加寄出前的检验环节，并设置责任到人的处罚，安排好随机的飞行检查，由平台自己来做监督。不然啊，你韵达快递不就是电诈中的一个重要环节吗？要这么说的话，可就不是立案这么简单了。而且啊，看看最近韵达的几次受处罚，罚6000块的，罚2万块的，也是类似的原因，网点没有备案，收件寄件信息没有实名，都是寄送安全线上的事儿。但你就说这点罚款，不管是对韵达总公司还是对分部来说，真的能起到什么震慑作用吗？这次上海分部发出去的货是实名制的吗？能把诈骗犯抓住吗？又能处以多严重的处罚呢？而且啊，24年韵达最大的风波就是对基层加盟的网点罚款的事情。用户一投诉啊，公司就罚网点的钱，光是罚金全年就有好几个亿。这事儿啊被叫做以罚代管，当时也是吵得沸沸扬扬。再把这些事儿啊和韵达的发家史放在一起，更显得不搭。1999年啊，农民出身的聂腾云刚刚经历了哥哥去世，他和嫂子分家，自己创立了韵达快递。那会儿啊，可真是穷的只剩下力气和梦想了，就只有一部电话就开始跑业务。到现在呢，韵达集团已经是在深交所上市的大企业了，集团的控股子公司数量高达590多家，海外、境内、交通运输、商贸零售、计算机、房地产等等。韵达的这盘棋啊，绝对不是咱们每天看到的送快递的小黄车这么简单。一路走来有多么不容易，咱们外人不知道，就是让人觉得唏嘘啊。商人逐利，说到最后也逃不过那句资本的每个毛孔都渗着血嘛。一边啊是草根出身，靠自己的双手打拼出这么一大片天地，连管理层的发言关键词说的都是忠诚、责任、信任这样高大上的词汇，而另外一边呢是用户被骗千万不顾用户的死活，多少有点讽刺了哈。